今天普渡大学身高224公分的中锋 Zach Edey 在疯狂三月第一轮的比赛中打出了统治级表现，全场17投11中，罚球14罚8中，轰下30分、21篮板、2助攻3封盖的数据，其中前场篮板球有9个，帮助中西区头号种子以78比50战胜格兰布林，晋级32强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ry。 赛后 Zach Edey 不仅成为了封三历史上第一位单赛季拿到800得分、400篮板、50封盖和50助攻的球员，还成为了自1995年以来第一位在封三拿到30+20的球员。但比较让人担忧的是，他今天一个人拿到了球队近40%的分数，贡献了球队超过40%的篮板球。本场对手的三分球没投开，只有12投3中。如果接下来碰到一支三分球投开且对 Zach Edey 疯狂包夹的球队，普渡就会非常的麻烦。但至少今天的胜利是 Zach Edey 大学生涯的一场封三代表之作，这对于其接下来投入选秀有重要的加分价值，恭喜普渡晋级第二轮。接着，南区四号种子杜克大学今天以64比47击败佛蒙特大学，球队打出了优秀的防守，而队中的选秀热门魔仙小子杰德·麦肯则打出了一场出色的比赛。他全场9投4中，3分球6投2中，罚球6罚5中，得到全队并列最高的15分，外加6篮板、3助攻1抢断的数据。在比赛中，这位大一新生时常用深呼吸来让自己保持冷静，以发挥出最佳状态。第一次站在封三舞台，紧张是正常的，但魔仙哥打得却非常的从容，防守端极其专注，进攻端随时可以站出来得分。杰德·麦肯封三首秀几乎无可挑剔。本日表现不俗的大一新生不止魔仙哥一人，在东区头号种子卫冕冠军康大以91比52屠杀史丹森大学的比赛中，选秀热门斯蒂芬·卡索出战29分钟，11投6中，3分球2投1中，罚球1罚1中，贡献14分、5篮板、4助攻，全场没有一次失误。而另外一位选秀热门大二中锋 Dunham Klingon 则统治篮下，11投9中，罚球2罚1中，砍下全场最高的19分，外加8篮板4助攻1抢断的数据，两人都有进入今年选秀大会乐透区的行情。此外，西区三号种子贝勒大学也赢球了，他们以92比67战胜格尔盖特。选秀热门贾科比贾科比 Water 11投4中，3分球8投3中，罚球11罚8中，贡献19分、4篮板1封盖，全场没有一次失误。大四前锋 Jalen Bridges 14投9中，3分球8投5中，砍下23分5篮板。今天贝勒全队三分球一共30投16中，命中率高达53.3%。然后拥有日本库里附庸起身的内布拉斯加以83比98输给了德州农工。附庸起身全场17投11中，3分球11投5中，罚球2罚2中，贡献21分2篮板。尤其是刚开场连续命中3记3分，相当的惊艳。但德州农工队中有5人得分上双，3人得分上20，全队三分球23投13中，命中率超过50%。同时篮板球以40比28碾压内布拉斯加。被淘汰之后，附庸起身难过的痛哭流涕，展现出了一名篮球运动员对于胜利的渴望。作为 NCAA 最强亚洲球员，附庸起身打出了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赛季，场均贡献14.9分、2.3篮板、1.4助攻，投篮命中率47%，三分球命中率37%，罚球命中率87%。接下来他将会进入职业，不知道附庸起身的下一站会在哪里。而今天最大的冷门应该是东区四号种子奥本大学，被长春藤联盟的耶鲁大学以78比76击败。奥本大学五星大一生 Aden Holloway 表现低迷，全场5投0中，3分球3投0中。而耶鲁大学大四后卫 John Pulakidas 则大爆发，全场15投10中，3分球9投6中，罚球5罚2中。轰下28分、2篮板、2助攻、2抢断，率队完成逆袭。最后，南区一号种子休斯敦以大比分战胜朗沃德大学，今年所有的一号种子都无惊无险地挺进了32强。兄弟们，这本期视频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